喵，很乖呀、啊，还一直蹭，一直蹭。很乖。很乖的，只有三条腿。是这个宠物医院的老板收养了它。也是被好心人救的，他一只腿受伤了。拼命的蹭，拼命的蹭这个笼子，这个猫很亲人的哦，就少了一条腿，好可怜。乖，看它要我摸的，要我摸，很乖很乖，真乖呀，这个小宝宝真乖呀，真乖呀。好乖，真乖呀、啊！这个宝宝真好，哎呀，哎呀，有没有人想领养它呀？这么乖的小猫咪。